今天的亚香宝就是婉瑞，婉瑞他要谈的题目是，对东方人说话直接的看法。大家好，所以我名字叫林婉瑞，我今天想跟大家讨论一下，我来到台湾以后跟台湾人谈话时，我注意的文化区别，还有那怎么改变我的世界概念。我先讲个故事吧。所以我的背景就是我是一个亚裔美国人，还有我记得我第一次庆祝西方的圣诞节，就是应该是小学还是幼儿园的时候吧。他那时候老师跟我说，如果你想当一个乖小孩子，一定要有礼貌。所以我们送礼物的时候还有收礼物的时候都会说谢谢，还有不客气。还有那个时候一次圣诞节的十二月份嘛，所以一个月以后就是中国新年，我就去我公公妈妈家，我们家是桥头人，所以我们说公公妈妈，我就去了他家，然后我父母在车上跟我讲，如果你想当个乖小孩子，那你一定要有礼貌。所以公公妈妈给你红包的时候，你一定要拒绝两次。然后我觉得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这情况很奇怪，他们很愿意的送我红包，我也很愿意的收那笔钱，那为什么还需要说这些字呢？不是很麻烦吗？还有我现在看那个情况就是很明显的文化区别。所以如果我们想讲文化，我们先看一下那个定义是什么意思。所以这是美国的 Merriam-Webster 字典的定义，所以这上面说文化就是一群人共同的想法跟思想，还有很可能是一代一代传下去的。所以我们知道中国大陆的历史现在深深的影响了台湾现在的人民和文化，还有我们知道中国起码有5000年的历史，2000年都有皇帝。那这2000年有皇帝，皇帝均有主权嘛，所以如果你在皇帝面前你一定要讲他喜欢的话，还是你不能升官，还是你的命会没有了，所以你一定要拍马屁，还有看他脸色。所以你想的东西不能直接说，还是你就是完全不能说。所以下一个，我也想过西方也有皇也国王，还有那他们为什么没有这个文化呢？因为我们看西方人他们正常说的话很直接，但是我觉得因为中国的历史是那么长，现在还有也有那个唐时的科举考试，那个就是就是如果这唐代以后如果你想当官你可以考试，但是这个考试呢是用孔子的作品，所以这五伦的作品，还有这会讲的社会关系，所以父跟子，子应该在父面前说什么话，还有什么表现，还有他的弟弟会在他的面前怎么表现，全部是不一样的。现在就说到地位了，所以地位大家都知道，应该丢脸你都大家都知道什么意思吧，而知道怎么用，但是我们不会很常说这地位是什么意思，的定义是什么意思。所以我自己觉得定义就是你不会你会你的地位就是你要保你的地位。下一个
不会丢脸就是保卫你的地位。所以我们今天能看到，如果一个老板做错事情，然后员工不会直接跟他说，在大家面前跟他说你做错了，因为这样子老板会丢脸，员工也会丢脸，所以他的地位就是这样子。还有如果我跟老师说话不是跟同学一样的表现，下一个。所以有时候 你想保持地位的时候，你不能直接说你想要说的东西，还是你会 这照片，还是你不会说，好像这样子。那我做研究的时候，我问了很多台湾人跟美国人，你对礼貌方面有什么想法，然后我理解了在台湾礼貌就是你的表现跟行为是很重要的，但是在美国是话题是很重要，所以你不能只讲某些话题。所以比如说在台湾很常会你第一次认识人家，他们就会问你 这些话题。还有我觉得很多美国人会觉得这个是很没有礼貌，就是你外表好像Symphony 有说外表他们台湾人很他觉得会没有问题，还是你们家里的收入是多少是很就是很快就会提到，但是可能美国人几个月以后才会开始谈这种问题。但是我理解了台湾人问这些问题是因为他们想知道你的地位是怎么样，所以他们在你前面表现需不需要改，还是他们怎么能尊重你。下一个。所以我现在知道我父母要我在我公公妈妈面前说这些话是因为我需要尊重他们的地位，还有当一个孝顺的孩子，还有明瑞海伦阿姨她跟明瑞说这些话是因为她要她的地位提高，所以她以后成功的时候她的地位不是高一点吗？所以世界上有很多种文化，还有很多个国家，但是如果我们大家能有可以往后走一步看一下在文化方面的那我们以后能往前大家一起往前走一步，把这个世界变成一个更美好的地方。谢谢。好，婉瑞，经过你的 PPT 的讲解哈，让你的文章更能够相互的这个可以了解的更多哈。我发现你跟那个格勒涵的那个议题有一点点像，好，然后你们都是属于那种很能研究的学者型的那种感觉哈。那这也是一个跨文化沟通的问题，我觉得这个议题其实是很可以研究，而且很有趣的一些现象啊。那尤其是你前面谈到了一些你用一些中国的一些文化啊社会阶层啊，然后这样来引导进来，让我们了解到说哦，这个你那个时候你感受到这个红包，就是你要婉谢两次，我们叫婉谢啊，就是说就是不要直接就马上拿了啊，然后马上说谢谢，要先客气啊，这个先不要拿啊，父母刚你是告诉你说先要客气推两次之后再拿哈，这个变成是一种比较我们讲比较含蓄的啊一种文化方式啊。那这个东西当然你可能觉得太直接哈，或者说这个你希望太直接一点的方式会好像不太一样哈，不太适应哈。你在最前面一段里面有表达出这样来。那我会建议你，就是说因为我刚刚感觉到你希望从一些人文啦社会啦一些现象做一些分析啊，那所以你也可以尝试像格勒涵的方式，就是用问卷然后分析，可以试试看，也可以就是一个方法，或者是你找别人的一些过去人家的看法
在整理啊，这个都很值得研究。譬如说，我会建议你，譬如说刚刚你比较特别谈到就是礼貌的议题。那礼貌这个议题的话，你觉得在西方的话，我们比较是以话题啊作为一个礼貌的一个现象。那你可以不妨也可以再继续研究，什么是比较有礼貌的，在东方人有礼貌的说话方式啊。譬如说，你觉得譬如说，你觉得我是赞美你，结果对方可能不觉得。好，随便举一个例子，譬如说，你可能跟他说，哦，你今天的衣服穿起来看起来好像很贵啊，或者是看起来很华丽，可能这个感觉啊，他可能听到很贵的时候，他未必会高兴，但他听到说很华丽的时候，可能觉得还蛮喜欢的。那这中间为什么会有差别？那你可以去慢慢找出来这样的一个差异性。你多找几个例子下来，也许你可以帮我们规整一下，然后也可以对我们将来外国朋友在这个部分的话，也许可以做一个参考。好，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还蛮有趣的哈，可以再发挥，可以讨论东西其实蛮多的。好 ，OK， 好，谢谢。好，那谢谢婉瑞。